第二次拆车，我们制定了一个排除方案。首先，我们要更换原厂的避震器，排除异响并不是从底盘的其他部分产生。如果换原厂的避震器，异响依旧，那我们其实可以排查底盘的其他部件。但如果更换了原厂的避震器，异响消失了，那基本上可以锁定这个异响的来源只存在于避震器本身。同时，大哥的车还产生了异响的加剧。在过减速带的时候，后部能明显听到有这种金属的撞击声音和挤压胶皮的这种声音，这也需要排查异响的来源。OK 啊，现在原厂的贝斯灯已经换回去了啊，咱们一会儿上车试试，看看还有没有这个异响。现在换了原厂的避震了，完全没有任何的异响。咱们再去试试减速带，看看减速带它还响不响。那基本上就锁定问题的所在了，就是 Focus 3.0 内部的问题。如果是避震器内部的问题，这代表着我们必须要拆解避震器，才可以找到问题的根源。这也是我们最不想看到的一个结果。5万多的避震器用了4个月，我们就需要把它完全拆散。有点肉疼啊。我们现在把 Focus 的避震器打散了，弹簧跟避震筒已经分离了。这样我们进一步排查一下，有没有可能是一些零部件的原因导致异响。这个异响还没找到根源，结果发现这 DSC 旋钮竟然没有作用，这不是雪上加霜吗？现在是最轻的状态，按压避震器。啊，这是中间那个区间，对吧？咱现在把那个 DSC 旋钮调到最硬，走。同样的用手按压避震器，我在大钮、小钮最硬的状态和最软的状态，用手来按压这个避震器，竟然没有任何的差别，体感根本感觉不到差别。这我就不知道是什么问题了。而且通过按压，我们发现这款避震器合理的工作期间其实并不是特别长，也就是说它3等分了以后，中间这个区间其实比较短。这就说明如果你在进行重载压低了你的车高度的情况下，就会造成避震器的活塞并不是运行在它的一个最好的区间内，这样呢其实就损失了内陆旁通的一个性能。所以说通过初步的判断，我认为这款避震器其实在原厂磅数的弹簧下并不太适合重载。一套准新的避震器就需要拿去拆解，这不管放在谁都会觉得非常的沮丧。摆在我们面前就是要做一个抉择，我们是继续修还是直接换一套？因为修就意味着我们要继续的投入维修的精力和维修的成本。我跟大哥思前想后，决定即便是我们不用这款避震器了，但是 Focus 3.0 的这个通病和异响，我们要找到它的源头，把这件事儿做一个了结。因为如果不明不白的这个避震器就换掉了，那么之后安装 Focus 3.0 的用户在遇到同样的问题以后，那还需要再趟一遍坑。况且我也非常想知道是什么问题导致了这么一个顶级的避震器出现了这种异响。OK， 我们接下来准备第3次拆车。